2024大选看华视，我们先来看到的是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赖清德，今天到了苗栗成立信赖台湾后援会，他大赞苗栗乡亲真的是很热情，而他也抢攻客家票，除了提出相关的政策之外，还要推动桃竹苗大矽谷计划，促进高科技就业机会。赖清德他也提出了排黑条款，杜绝一切贪腐之事，更不忘抨击对手，逃避调查。总统候选人赖清德高举双手跟选民互动，17号晚上到苗栗成立信赖台湾后援会，一上台就大赞苗栗乡亲好热情。天气足冷呢，哇！但是我看吼，大家拢足热情的啦。自然而然，我嘛感觉足温暖的。我头拄安尼一路安尼行入来，哇！大家手握甲足疼。赖清德开玩笑的说，苗栗乡亲握得他手很痛，还提到他去苗栗特别去向妈祖祈求风调雨顺，让苗栗的乡亲丰收满满。民进党向来是最挺客家的政党，未来我用客家六政策，让台湾的客家变成世界的客家。除了提出客家六政策，要世界看到客家文化外，还强调要把苗栗跟桃竹一起推动大矽谷计划。在雪山山脉的包围下，就像是一颗钻石，我们来结合桃园新竹科技产业，我来推动桃竹苗大矽谷计划。不止推动科技业，赖清德还提到要让苗栗农产品受到保障。我们要拒绝轻视农民需求，我们要选择照顾农民权益。与其依赖中国，不如信赖台湾。喊话乡亲投给民进党，更提到推动排黑条款，还不忘抨击对手国民党跟民众党。反观我们的对手，他们对黑金、性骚扰和贪腐的态度，就是手拉着手一起站台，不仅仅没有处理，更逃避调查。展现坚守台湾民主的决心，赖清德携手小鸡深耕蓝营票仓，抢攻客家票，全力争取选民认同。华视新闻刘玄宏、年会吴少卿苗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林淳佩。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或是体坛动态吗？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